你让他赶紧联系他的父母，如果联系不上，我们就报警了。现在觉得头晕不晕？头晕是吧？觉得身上抖吗？有点抖啊。你什么时候几点钟吃的这个药啊？他是12:07吞的药。哦。那就3个小时。他前面吞了药以后有什么症状吗？晕，然后头晕走不动路。啊，抽筋有吧？没有，但是异常暴走。啊。多大妹妹？14。我的个天哪，这都是什么事儿啊？你们是他什么人？朋友。不太确定。你跟他是什么关系？你也不太确定啊？我们俩是他的朋友，然后他那个状态不对，然后就送过来。你出去。上海儿童医学中心。你们能联系上他的父母吗？他能联系上，我到时候。他现在在跟谁说话？他现在跟朋友，然后朋友要点钱。你让他赶紧联系他的父母，如果联系不上，我们就报警了。当时觉得他肯定是有点问题。首先呢，这个病人入院不是由家属陪同进来的，而是由2个男孩子送过来的。问他们之间的关系，2个人也是支支吾吾说不清楚。你们是他什么人？朋友。不太确定。病人呢本身又处于一个嗜睡的状态，所以我们怀疑有被恶意投喂药物的可能。哎，你打电话给我。喂，你是的家长吗？在哪个医院？上海儿童医学中心抢救室。好的，阿姨，您直接打车过来吧。他大概要多久？阿姨，您大概多久能过来？我现在在家里，在宝山这边，估计有一段时间了。阿姨，您直接打车过来吧，路费我们帮您报销。哎，他这个能录音吗？那现在要他。我现在马上就过去。定位发给你了，阿姨，您直接打车过来。你先等一下。喂，先确认你是的家长对吗？我是的母亲。那你的身份证号是多少？报一下。现在小朋友误服了药物，然后需要进行洗胃的操作，过程当中，小朋友可能会出现窒息，还有可能会出现胃黏膜的损伤，有这个风险。但是呢，他现在如果不洗胃，超过4个小时，药物基本就吸收了，可能会对他的这个大脑还有各个脏器都造成影响。所以你现在要马上决定，同意洗还是不同意洗？你同意立刻抢救。